会有小哥哥小姐姐会说你们家那龙虾到底是活的，必须都是活的。那打包怎么打呢？2只龙虾199，包邮到家。顺丰，但是偏远地方要走京东，就是这样给你包邮到家。所以说后面有打包团队，不用有任何担心。每一只都是鲜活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下面购物车来上1单。都可以看得到，全部都是鲜活的小龙虾，看得到吧？喜欢给我个小红心也可以。